早。怎么，害羞了？第一次醒来，有人躺在我身边，我有点不习惯。其实，我们不是第一次一起醒来了。偷偷睡在我房间，你就是图谋不轨。图谋不轨，嗯，原来还有这个罪名，那我就图谋不轨了。别动！一直在笑什么？也不怕我把你眉毛描坏啊？就算描坏了，也是看的人难受，我怕什么？言之有理，不如我再多添几笔，这样。我就不必担心有人虎视眈眈的围着婉儿转了。昨晚是谁被姑娘盯上了？我看，该变丑的人是你。哎，你别动！你这，过来，你过来，你别动，你别。妈妈，哥。没事。我就是想告诉你一声，公孙玉荣刚才变成猫跑掉了。你们继续啊，告辞。谈情说爱也不知道避着点，一点都不顾及我的感受。猫灵，蓝子兄变成猫，怪不得我觉得这公孙姑娘跟往日不太一样。公孙原来是被猫灵替换了。婉娘，我按照您的吩咐，在公孙府上找到了这个，又是香囊。
一模一样，既能让宝儿生病，又能主猫灵魂身份，这什么东西竟如此神奇？不如拆开看看不就知道了？蝶粉，兰子在奶奶房间发现的那些粉末，好像也是这个。你们还记得吗？当日柳中平所言。 他说他的香囊也是受一位神秘高人所赐。奶奶中邪，会不会也跟这个神秘高人有关？猫灵并不通晓幻术，一定是背后有人相助。嗯，也就是说，方墨的爱别离，柳中平的求不得，公孙玉荣的怨憎会。我知道了，因为婉娘需要这三个香。 所以神秘人都给送过来了，还有一位怨憎会未收。嗯，我们要先找到公孙玉荣，才能找到神秘高人，到时候就能水落石出了。嗯嗯，婉儿，怨憎会要如何收取？激发至极至深的嫉妒和憎恨。嫉妒和憎恨，从现在种种行径来看。 他最嫉妒和憎恨的，不是我们吗？若我们能够成双入对，高调行事，让他看到我与婉儿如此心心相印，琴瑟和鸣，必能激发出他身上的怨憎会。对。 我怎么觉得？他们更像是为了秀恩爱呢。你这个嘴啊，就只会哄开心。不是哄你开心，我这都是真的。婉儿，哎，可以试试一下吗？随便尝。 这样是不行的，这都能看得出来我们在演戏，要全身心投入。来，你喂我一个。婉儿要是不喜欢，那我们就换个法子。 不必。婉儿跳的果然好吃。婉儿笑起来真好看。 这一对普通的耳环，婉儿戴上怎么那么好看？油嘴滑舌。我想把世间的情话都说给你听，只说给你听。 好久。
我也想尝尝。沉醉三百年，独饮桃花酿，独赏枫叶，轻描黄昏黄时光。多少遗憾和无望，在眼角流淌，却还是想得。 等一束光落尽手掌，陌上花开，你走在等我的路上，等牵起手的晚风抚平那些追问，离场书的忧伤。如若是你，我还是愿意。 交出全部，缓缓而来，等着我们有你欣赏。等相拥着的清晨照亮，那些不曾被偏爱的时光，如若是你，我愿意等就当从。 干嘛呀？你看，我们现在是一体的。幼稚，难道我们要这样回家呀？嗯，人总是要分开。 干什么？来，我背你。这样子，我们就可以一直不分开了，永远在一起。方墨，嗯，怎么了？没事。 就是叫叫你。方墨，谢谢你，原来真的能有一个人让我百年的孤独不再无处安放。 今日我们要去哪儿啊？今日行程已经安排好了，晚上跟我走便是。嗯。今日风大，我回去给婉儿加件衣裳，晚上再次等我。哎，不必。 大槐树，马渡南二十里。哎，你怎么应该就在这儿啊？
我明明已经走了20里了。二少爷，兰泽兄，兰泽兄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就翻过了一座山，然后趟过了一条河。然后又走过了一片绿草地，然后再穿过了一片森林，路途不太遥远，就是路不太好走。今天风挺大的。你最近可好？挺好的，你呢？我也挺好的。你来灵镜门所谓何事？为了找你。不是，是找你帮我们抓猫灵。猫灵？对，猫灵出现在了方家别院，现在已经销声匿迹了，我们在哪都找不到它，所以兰泽兄，我们需要你的帮助。好。你趁方墨不在，故意引我只身而来，意欲何为？既然婉娘如此聪慧，那我便有话直说了。婉娘，我求求你，你离开墨哥哥好不好？我真的很爱他，我不能没有他。你离开他，你要什么我都给你。太可笑了，方墨根本不是物品，怎么能让来让去的呢？况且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谈这些？哼，同样都是灵物，凭什么是你不是我？我比你年轻貌美，比你温柔体贴，比你更爱莫哥哥，我比你更有资格得到他的爱。你这不叫爱，叫控制和占有。你根本不懂人世间的爱，就算没有我，方墨也不会爱你。哼，敬酒不吃吃罚酒。我不懂爱，但我懂莫哥哥是不会爱上一个死人的。知道吗？你不在的这段日子里，我练了很多招式，以后呢，我们就能并肩作战了。二少爷，我其实……哎，烂子兄，我考虑好了，我们当好朋友也是可以的，
我们每天一起沐浴更衣，一起练功，一起大口吃肉，大口喝酒，如此不是甚好吗？哈哈哈哈哈！这个傻子，都到了临近门了，还不知道我的身份。哎，蓝子兄，哎，蓝子兄。 婉儿，婉儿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婉娘，你好狠的心！我不过是想要陪在墨哥哥身边，你为何非要置我于死地？啊，莫哥哥，你为什么就不看我一眼呢？你从前对我那样的好。 你也快走吧，去城外找个安全的地方觅食谋生，别再回来了。嗯，因为我吃东西，还对我笑得那样宠溺，你救我出来的那一次，是我此生唯一感受过的温暖。原来是你，莫哥哥，你终于想起来了。你从前分明对我那样的温柔啊。 现在却连看都不看我，都是因为婉娘，都是因为她。没想到我的无心之举，竟然让你误会，执着至此。当时，我从贤清阁救你出来，只是出于怜悯。于我而言，你与其他草木花树没有任何分别。 木花树，那他呢？他不过是条鱼。住口！他与我又有什么分别？我是婉娘，更胜过自己的生命。这，就是你与婉娘的分别。 是你的命，我却是棵草。你说的没错，我就是个笑话，天大的笑话。 得到，小心！方木，你别过来！方木，我最后再问你一遍，你到底要不要离开婉娘？ 我什么都不做，我只是想陪在你身边啊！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
嫂子，大少爷，你没事吧？兰泽，玉然，兰泽兄，他就是那猫粮，你赶快收了这害人的猫粮。且慢，他刚才没有真的伤害我。啊？想来还有一丝良知。是啊，世间万物，谁不曾被执念迷惑双眼？放他走吧。啊，他，我，念在你并未犯下大错，只收你灵力，不取性命，日后不要再执迷不悟了。他被附身太久，身体十分虚弱。我已为他注入了灵力，他醒来便好了。婉儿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休息片刻就好。我们要尽快找个歇脚的地方。哎，我们去方家驿站吧。那他，二少爷来帮忙。哦哦，我来背他吧。哎，兰子兄，我的力气大，我来背他吧。我连你都抱得动，我还背不动他呀。兰子兄，你刚收完猫铃，你太累了，还是我来吧。我来吧。哎呀，我来吧。我来。哎呀，我来吧。男女授受不亲，你不知道呀？哦。哦，对，哎呀，不要讲那些繁文缛节了。我相信啊，公孙小姐一定不会介意的。来，你帮我拿着。别说，还挺轻的。走吧，兰泽兄。他是真不懂还是假不懂啊？世上怎么会有这么傻的人啊？哎，就这儿了。此处是方府商队往来的歇脚之处，虽然局促了些，好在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。兰子兄，怎么样？带着我还是有点用处的吧？哎。哎，兰子兄，兰子兄，我跟你说话呢。哎，兰子兄，兰子兄，怎么样？还不错吧？坐这儿吧。好点了吗？我去打个水。哎，兰子兄，我来帮你。你先好好休息，我去看看有什么吃的。嗯。来来，最后一道菜。哎，玉人呢？我去给公孙小姐找了个椅子，我怕她醒来，到时候没地儿坐，没饭吃了。我们说话声音这么大，不会吵到公孙小姐吧？哇，这么多菜呢，这不正好够我们五个人吃吗？你这么大声音，会吵到公孙小姐的。哦，那就。我自己来。
婉儿，吃菜。嗯。我帮你盛饭。来，这个好吃。你别总给我夹，你自己也多吃点。没关系，我看见婉儿吃饱了，我就开心。来。哎，谢谢。哇，冷叔，这五花肉绝了，拿一块。我吃素。吃素好啊。来块豆腐，豆腐是素的。我可不吃别人的豆腐。不吃别人的豆腐。我懂了，蓝子兄。男人嘛，就是应该多吃点这个臭鬼补一补，对不对？来，拿一块臭鬼。你要是虚，你就自己吃。我才不虚呢！来，南兄，我给你盛点汤。我看你喝汤，我也就喝饱了。你再来点这个。吃了饭叫来叫去，烦不烦？我吃饱了，出去透透气。还愣着干嘛？还不去看看？哦，那蓝子兄，蓝子兄，蓝子兄，哎，我来帮你。哟，这么厉害呢，蓝子兄，我来。厉害吧？哎，蓝子兄，你要去哪儿啊？我陪你去。你就不能离我远一点吗？离你远一点？我要是哪做错了，你就告诉我吧。你打我也好，骂我也好，你哪儿都错了。那我给你父亲请罪，好不好？蓝子兄，你能不能不要不理我？蓝子兄，你能不能不要不理我？哎呀，蓝子兄，你能不能别不理我了？蓝子兄，蓝子兄，我哪里有不理你啊？你是说，其实你是想理我的，你不讨厌我？你不讨厌我的话，就说明你喜欢我。我可没说我喜欢你。没关系，我喜欢你就好了。没关系，只要蓝泽兄不讨厌我就好了。太吃饱。哦，继续吃，走。婉儿，你今天突然消失不见。我都担心死了。我没有突然消失，我只是害怕。我知道你怕我有危险，可是你一旦有了危险，我的安危与否就都不再重要了。好，我答应你，以后不管发生什么，我们都在一起，好不好？
这才是我的乖婉儿，房嬷。嗯，你是从什么时候喜欢上我的？在忙里，你为我疗伤时，我就知道，今生我只会爱你一人。 还要更早，在你为我画心爱女子画像之时，我的心中便只有你。你微笑时，浅浅的理我；你生气时，微蹙的眉眼。你是昨日那位怕猫的姑娘。 我不怕猫。你忧伤时，向下的嘴角，你的一颦一笑，都在我脑海中挥之不去。你在水下救我，是我此生见过最美的风景。现在想来，恐怕我们第一次相遇，我便爱上了你，没有一丝挣扎。 心甘情愿，沉溺于你。从前我都是一个人，体会不到旁人说的岁月静好。如今与你在一起。 消失不见，是你我才会心甘情愿坠落在没有你的深渊，在轮回里等你回眸一眼。
似的。